刮丢一个镜片。又要出门了。我奶吹。妈选这天上街真不是好天。不是你穿这鞋也行，到过两天穿那种丝袜那种的。又要出门了。来了。旁边我都能飞起来。哇塞，真大！妈呀，哇塞啊！哎呀，哎呦，我没想到小小的乡村竟有如此别致的设计，还有吉翁吉哦，不是，这是啥？还吹得我嗓子都哑了，嗷嗷的，这风比我嗓门都大。看这个小饼包，好可爱呀！这个小饼包，好看吗呢？能装啥呀？嗨，这怎么的？扎的双马尾呀？今天挺好的，挺适合你的。这个是359，厂长，人家衣服都不便宜。但是咱家品牌的东西，你穿上这分指定跟别人都不一样的。这地方特别好看，小 U 型。我的厂长妈妈，我给我妈买这件都买，跟刚才的衣服都买，有钱。自己喷的呗，这车前面白车，后面黑车。怎么样啊，姑娘？挺好看的，觉得好看，真的。买单。嗯，超市，超市，好这咋的？是不是那啥的？这玩意儿，这玩意儿好啊！真好看，这光一打。你不吃啊，大姑娘？不吃。那个榴莲，这事标了吗？你要吃啥呀？也不知道这能不能好吃。这算能并吗？这样并不到一起啊。嗯。哎。真逗。没看我吗？没多干。妈，我掰一下试试吧。能把衣服扎坏了？我掰一下。你掰一下。就你那有劲儿，当掰动它。哎呀。耶。哎呀妈，皮包馅儿大呀！啊，这不错啊。先给哪一个吃吧。尝一口，你尝一口奶，你尝一口，你尝一口，尝一口，也可好吃了，甜滋儿的。你别闻它。我妈还天天吃。完了，腻人呢。真的，吃一块就够了。这是榴莲来包子来了，150买的小榴莲。哎呀妈，这可真够多的了。哎呦，我这老大了，这个有肉了。妈，这还有点。这后边还有一块呢，我感觉啊，还能有啊，姑娘啊！妈，哎呀妈，这榴莲可真合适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带着礼物。